现在能去你那儿一趟吗？我有点那个。哪个？爸。喂。哎，何顿，我在整理资料的时候啊，在众多的回馈当中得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。什么结论？这听众的耳朵啊是雪亮的。咱们的主题 Say No， 这网友的回馈非常积极，在众多的评论当中呢，也有非常聪明的听众发现了一个盲点。什么盲点？这个盲点就是咱们的男主播太帅了。不是说，女人都喜欢幽默的男人吗？英雄的夜晚总是孤独的。半夜忘给儿子开一声窗户。喂，海丰国际广播。喂。你找谁啊？喂，小朋友。哥，爸，秦海义，大半夜的你跟我开玩笑呢是吗？你到底想干嘛呀？我真的被吓到了，现在有点抽筋了。哪儿抽筋？心抽筋。能不能好好说话？不能好好说话，我挂了。哎，别挂，别挂。我真没骗你，我刚才在办公室遇到鬼了。你要是不来接我的话，我只能去找小云了。人家小云刚刚结婚，你要是觉得不打扰人家的话，那你就去吧。老钱呐，这个吧，人总有一怕啊，不丢人。不，这样吧，你过来吧，这屋子呢也有我一半，另一半呢，我就替他答应了。哎，能来接我一下吗？我没说答应他，你干嘛要答应他？人家都心抽筋了，这理由都找出来，你还不让他来啊？我看着他刚才那个语气吧，好像真的挺害怕的，不像是装的。哦，那小贺老师就收留收留他呗。咱们玩桌游啊。哎呀，人多一点好玩。我们叶佳辉在干嘛？哎，那个，叶老贺，你是不是只想见秦海义一个人啊？瞎说什么呢？我才没有，好吧。得了，我懂。